大家好，我是风管系大一学号105308007的张文琪。那今天要为大家讲解的是2之2的第40题。那这题呢，它是要我们找出函数 f of x 的渐进线。好，那我们先把 x 等于4代入。好，那么这样就会得出，在 x 等于4的时候，它会与函数 f of x 交于点4。好，那么现在再将 f of x 微分，那这边可以看到它这边有一个 x， 这 x 被微分掉之后会变成1，所以也就是它会被消掉的意思，所以 f of x 会等于根号 x 减1。那 f 就是再把4代入，会等于好，那这边会等于1，这个1呢就是斜率的意思。好，那么现在再把原式整个写出来。好，那两边同时把负式消掉，就会得到它的渐进线会是 x等于 y。谢谢大家。